这是我家的后院儿，看这个草都长起来了，这草长得真快。我家呢有前院和后院儿。哦，这草长得，隔一个星期就得割这个草，草长得还可以哈。看那边，我这后院挺大的，一次割不完，我都分2次。哎呀，这是自然长的花儿，挺漂亮哈。这也不知道叫什么草啊，它长得很快，一夜就长出来了。我们家后院就像一个自然界，我也没有特意去种什么花儿啊，但是它就自己长了很多小花。这什么花儿不知道，反正挺漂亮，仔细照，漂亮。这花要长出来了。这是2朵小红花，不是，是2朵小黄花。一个大蜜蜂，今天的天啊特别好，后边这几栋房子哈很大，还有个鸟。